大家好，明显的转晴回温了哈，请大家好好把握周末的好天气。预计呢，各地呢，因为受到吹南风的关系，中午的温度会上看30度以上哈，请大家注意了。这个就我们春天的天气来说的话，就是有一点炎热了哈。那周日晚上开始，微弱的风面开始掠过，会有一点影响，请大家留意一下，不是太降温太多，偶阵雨而已，北部比较明显。下周呢，持续是略微稳定偏暖的天气。大家可以看得到，台湾的上空呢，在这一两天明显的变化。现在台湾这边水汽明显减少，开始有南风开始出来了。预计呢，周末这两天是属于吹偏南风的天气，非常的稳定温暖了哈，请大家好好珍惜。不过呢，北边呢有封面，大概在礼拜天晚上到礼拜一二的时候掠过北台湾，偶有一些局部的阵雨，不是算太多。大致上呢，未来呢这一阵子都是稳定的，吹的偏南风，一直到下个礼拜周末的时间。预计呢，这个周末下个周末礼拜天可能有一道封面会接近，不过这波呢，可能比较强一点点，后面也有点冷空气，但是多强哈，雨水多多，还有一些变数。那这两天要注意空气污染，西半部呢，由于这个本地的大气非常稳定，本地的污染加上有一点境外的污染累积在一起，所以西半部呢，未来这两天都要注意一下空气污染的问题。那大致上呢，今天晚上到明天其实都是慢慢在回温当中，北边呢。稍微日本韩国这边还是有冷空气在酝酿，我们这边呢都一直持续的很温暖的天气，未来这个礼拜都是如此。当然啦，下礼拜可能就有冷空气南下了，不过这个有待观察。这几天呢，白天的高温在北部或西半部都有可能接近到30度，清晨的温度都是19-20度，是有一点闷热的天气了。不过呢，大多数时间是很舒服的，请大家好好把握。南部也是如此哦，都是相对的，都是稳定的，非常舒服，春天的感觉越来越强了，请大家好好把握。哪里会下雨呢？大概就礼拜天晚上，在这个宜兰啊，还有东北角。那礼拜一呢，也有一些封面掠过东北角，容易有一些局部短暂阵雨，也比较阴沉，所以请大家多留意了，好好把握周末的好天气哦，可以赶快洗衣晒衣，不过就要注意空气品质了。以上是今天的天气。
您也遇过以下状况吗？除大太阳的好天气，准备看场期待已久的演唱会，表演还没开始，雨丝却开始飘下，甚至还变成滂沱大雨。其实您可以避免这种状况发生。客制化天气预报，拥有气象预报证照的专业分析师，小至一路段、一栋房的预报范围、温度、湿度、风向、风速都不缺的资讯，提前决定预备或是延期，减少损失。您也曾为阴晴不定的天气所困扰吗？快来找我们，办活动的最佳选择，客制化天气预报。